年7月份呢，娘们就开始陆续腌各种小咸菜了。这今年鲜蒜下来了，娘们今天腌点咸蒜。姐，我姐夫干啥去了？背不住去买排骨去了。这我这嘴欠坨捣鼓一嘴，今儿早起早就走了。哎呀妈，姐，我姐夫现在眼睛里都是你啊，真有样。去，上一边去，小孩尽管大人事儿。哎呀妈，不好意思。这大蒜腌之前都得先泡一会儿，这会儿咱先撂汁儿熬上。路途遥遥，谁还在远方？姐，直接给他放里不行吗？非得给他删凉了呀？那直接放里边，那蒜不该坏了？看点尝尝。往里边去。我给这个。紧着走啊，大个儿啊！你嫂子着急吃排骨呢，我回家给她炖上啊。大哥，我要是女的，我想给你当媳妇儿啊。这是3天2天就能吃了。你看看，不说好回来一起腌吗？你咋还自己整上了呢？我这也没啥事儿，干点不是点吗？妈，你真去买排骨去了？嗯呐，我馋了，快进屋去吧。今天我整个干不愣炖排骨。看见雨后蔚蓝的晴空，闻到了泥土的芬芳。挑战跟冒泡都有呗。冒啥泡还冒泡？你真拿我当大厨呢？冒不出来泡多磕碜。大哥，你就放心整，他要是不冒泡，我整点大鼻涕泡的能让他冒泡。真小。今天做个柿子炒鸡蛋，好吃又下饭呀。小雨下个不停，打湿了玻璃窗，我会光着脚丫在雨中奔跑。天晴后好饭喽！哎，媳妇儿，给你整点顺口，你吃。别给我夹，自己吃吧。这么大人，天天给我夹干。惦记好几天了，我不得给你整到嘴吗？快，多补充补充。你俩吃的啥呀？哎呀妈，这小子还没腌好呢。谁到了？你这是没腌好，你着急哪？搁肚里腌不一样吗？你腌搁你肚里个儿腌。哎呀，这小子，你这咋好几天没吃饭了？我也来一块儿。这小子还要整冒泡豆角，你看看我这排骨都冒泡了。还给我媳妇儿，真的谁都白费。真香。大哥，这吃吧。那边。哎呀妈，姐夫，现在你这菜做真香。那你是我这是一流的制厨吧？厨子，哎呀，行了，整一口吧，一个劲儿往右上顶，这小子。跟你爷小的一吃饭刚的，咋说话？不是咋说话，一整就的，这多烦人呢！以后对象都找不着。别看你大哥是王老蔫儿，姐夫，看我整的老香了。哎呀，谁也没你吃的花花，就你会吃。跟大个小的刚的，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给谁说谁。哎呀，来了，整一块儿来，整一块儿来，老蔫儿家不能让你白来。真的真会吃。哎呦我的妈！瞅你那酒下的真慢呢。我是下去了，我下完我不会睡觉。给嫂子点点关注。